声音可以用炸裂二字来形容。今天为大家测评李宁家 LT61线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款球线。据说 LT61线加入了李宁家的最新黑科技碳纳米管。这款球线用手去感受的话，就是明显非常的硬。线径的话是0.61毫米。老规矩，我们来入口感受一下。入口之后，这款球线的感觉有点硌嘴。这里我先给大家公布一下上一期卡林 KT65线的测评反馈。好马配好鞍，据说王浩水舍不得用1000Z 去测评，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来测评，直接上机。我们来听一下24磅的声音，我们来听一下26磅的声音，我们来听一下28磅的声音，听一下30磅的声音。我来听一下26磅的竖线声音。安全下机，我们来听一下这款球线的声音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试打几排。LT61线简单试打了几盘之后，发现它声音确实是非常炸裂。但是呢，有一个问题就是，它目前李宁的这个新款线只有灰色这一个颜色，可能搭配起来颜色并没有那么好看。这款球线的具体打感，大家可以关注我，1周之后会出详细的测评反馈。